农夫到底有多忙呢？花莲县的富里乡农会为了让一般的民众了解到农民的生活到底有多忙，特别是开发出了两套桌游游戏，希望透过接龙的方式让大家了解过去的富里乡农夫都在忙些什么。从传统人工工具的整地到现代化机械化工具的整地，这些过程呢，富里乡农会都转换成桌游在游戏上面，希望能够让许多的民众了解到农夫的生活过程，并且还能够进行食农的教育，让小朋友们知道食物的生产经历。农夫好忙到底有多忙？花莲县的富里乡农会为了让一般民众了解农民的生活到底有多忙，特别开发出了两套桌游游戏，希望透过接龙方式让大家了解过去富里乡的农夫都在忙什么。而从传统人工工具整地到现代机械化工具整地，从插秧过程、施肥过程，一天天看着稻穗成熟，而后各道烘干进行米食 DIY 体验过程，而期间还得要担心灾害带来的损失。你看我们在这个夏季的时候，你的仓库里面应该怎么储藏，还有这个季节我们应该什么食物是适合这个季节所应该生产的，然后也是当令的一些食材，所以这个在我们的这个桌游上面都有非常充分的表现出来，也透过游戏的方式让所有的消费者还有包括我们的小朋友们知道说我今天吃的食物它是什么季节的，什么季节应该吃什么东西，这个在我们的整个食农教育的这个富丽人生的这个桌游里面都有非常清楚的一个示范。所以你看假如说你在闯关的时候，你自己如果说这个有发现老鼠的时候，你把这只老鼠放到你的仓库去，那你的仓库就会失收了，那你的库存就没有了，所以我们这些都还有一些陷阱的东西在这里，所以还是有老鼠。对对对对对，在都市当中许多小朋友都已经无法去了解在农村的生活形态，农粮署东区分署长陈昌成也说，透过桌游的益智游戏方式能够让都市的孩子了解农村的生活形态以及农产品的时令生产时节。因为现在在都市当中，其实小朋友对于农业的实际操作真的是算是比较陌生，所以在没有办法亲自到农事体验的操作现场的时候，透过桌游可以用这样的方式来了解农业。当然我们也希望说透过桌游了解农业之后，他们会有更大的兴趣来到我们现场，来到我们的农村体验我们的农村生活。那我们就希望用这样的方式来吸引更多的小朋友可以带他们的爸爸妈妈来到我们花莲做一趟深度的农业体验。所以我们如果说以我这个收成的时候，我牌组完成了，比如说我最后一张牌已经排成，那我这个就是我完成的牌组，那农夫好忙，那这样子我就丰收了，我又赚更多钱。就是我们这个游戏农夫好忙最主要就是忙着赚大钱。总干事张树华表示，希望透过有趣又好玩的桌游体验，让年轻人、消费者以及小朋友们了解食物的里程以及农村日常，并且经由农村体验活动以及在地米食推广，将在地生产的优质农产品推荐给普罗大众，让更多人认识农夫为了自己的农产品付出多少的辛苦与坚持，才会有这么优质的农产品。记者林杰花莲市采访报道。